就算变得一无所有，他也不会用这种办法来逃避。贾长安确实死于他杀。什么？我们调过监控了，在他出事之前，他带着一堆文件，但出事以后，这堆文件不见了，应该是被人拿走了。这个人是不是凶手还不好说，但他没有施救，至少说明他不希望贾先生活着。苗飞，他出事之前跟你联系过，他有提到过这堆文件吗？这时候他带在身边的东西一定是最重要的，很有可能是这次事件的线索和关键的证据。以你对他的了解，你觉得这堆文件有可能是什么？对不起，你们不要再逼他了，让他安静安静吧。那我们就不打扰了。我送你们。哦，对了，还有件事，刚刚跟你们说的那些暂时还不能对外公布，这关涉到能否抓到嫌疑人，请你们务必保密。请你们一定要抓到凶手。俊。各位领导好，我叫马尚，我以前你的基本信息我们都了解了，你坐下吧，可以开始了。马上，简历做得很漂亮啊，年纪轻轻，后生可畏。谢谢。不过说实话啊，我看你以前是做猎头工作的。你觉得这个猎头工作跟这个人力资源主管是不是有一定的差距啊？您说的太对了，确实有差别。但是，我这么多年的猎头经验，也恰恰是我应聘这个职位最大的优势。好，那你说说。根据我的了解，鼎华将人力资源部从行政部分离出来，就是为了接下来拳头产品的上市。我不仅有能力为鼎华挑选人才，还能利用我这么多年的猎头经验，对鼎华产品的销售起到助力的作用。这个职位啊，重在管理2个字。坦白的说，我担心你经验不够。这样，你的基本资料呢，我们也看过了，你先回去等一等，我们综合评定一下，好吗？好，下一位。哎呦，林总，您怎么来了？我就是顺路过来看一看。哎呀，您这一来，我们这担子可就轻多了。这是我们集团的总裁林总啊，这位正在面试的叫马尚。你是苗总介绍来的吧？啊，对。苗总对鼎华的贡献非常大，鼎华集团以及我个人对他是非常尊敬的。但我要强调的是，我不希望公司内部出现什么派系，所以我个人更倾向于录用没有背景、没有关系的人。林总，这事我要解释一下，因为之前咱们这个职位它有最低年龄的限制，所以我才找苗总帮忙。其实，也只是帮忙介绍面试一下而已。没关系，我就是随便这么一说，你不用紧张，也不是针对你个人。啊，你们继续。马上，说说你在工作中最大的优点。我常年工作在一线，总是在跟人打交道，最擅长的就是了解人，了解人的需求和欲望，了解人的顾虑和惰性。你继续。我在鼎华工作快10年了，担任行政管理中心总监特助也好几年了，平时也分管许多人事方面的工作，对这块工作很熟悉。一方面，
我知道公司各部门的需求，知道公司想要什么样的人。另一方面，我知道有才能的人想要什么，这就大大提高了工作效率，省下了很多不必要的事。对各位领导的工作习惯我都非常了解，方便配合工作嘛。另外我也非常熟悉集团的各个部门，知道每个部门骨干员工的名字，跟他们的关系特别融洽。了解人，了解人性，不管是对内还是对外，不管是对上级还是下属，都至关重要。这就是人事工作的关键，也是我自身最大的优势。小苗总对我的工作成果还是很肯定的，我也相信林总、庞总还有各位领导对我也是认可的。这次应聘人事部的主管，我也要特别感谢庞总对我的鼓励。我只听见了后面2位的情况，跟我说说其他人。杨迅最了解公司，不用磨合，直接上手。胡周和马尚这2位能看出来专业素养比较高，反应能力也很强，也提出了不少建设性的意见，特别是马尚。哎呀，这都是人才，我就想，如果他们不合适主管这个位置，能不能咱们也纳入公司，放在其他部门呢？您的意思是他们不适合主管职位？这是我个人的感觉啊，因为现在毕竟是新品马上要上市了，在这个节骨眼上，我觉得要是启用新人，会不会增加这个试错成本？这也是，不过我觉得我们鼎华要有突破和革新，要在选拔人才上边不拘一格，补充新鲜血液。特别对，突破和革新，这也是我一贯的作风。但是我还是那句话，现在这个时候太关键了。